是个好妹妹，谁找到了谁不累，对对对对，快乐是个担当，谁分享谁就嗨配。哎呀，嫂子！哎呀，小脸来了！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我哥呀特意交代我，让我买点水果烧家里来。水果呢？卖没了。小样儿，不知道你来蹭饭的。哎呀，嫂子，你这是干啥呢？切面呢？面条呗。这面就不能烙点饼吗？咋的？不爱吃面条啊？那回家吃去吧，去。行，不行我就凑合一口呗。小样，我多给你下点啊、哦！谢谢嫂子。别谢，谢什么谢呀？是不是又来俺家蹭饭来了？什么叫蹭饭呢？我就是顺便上来吃一口。我大姐夫没跟你一块回来呀、啊？没有啊。咋的？有事儿啊？哎呀，还咋的了？他们昨天你们那个物业不是整了一个叫什么社区健康老人评选吗？啊，给咱爸和隔壁的王叔整个并列第一，这不挺好吗？再说了，你大姐夫也说了不算。他怎么就我大姐夫办事就直勾的，一点都不会来事儿、啊？你说他要往咱爸那边稍微斜一点、靠一点，咱爸是不是就第一了？啊，何苦让老爷在屋里边上火呢？我有个主意啊，啊，不行，一会儿把王叔叫过来，哎，就在你家。让他跟范叔进行一场加时比赛。行了吧，你不能干呢，你说加时就加时啊，真有意思。瞧不起谁呀、啊、我这中华小题库，我这哎呦我的妈，我这满脑里都是题，咱这么玩啊、一会儿把王叔叫过来，我就给他出那些难的题，哎，越难越好，我难死他，让他答不上来。完了给范叔出那个题呢，哎，越简单越好，傻子都能答这题。那我爸要答不出来，我爸傻子还不如啊。你怎么那么损呢？哎，不过他这主意不错呀。对，就是看在主意不错的份上，一会儿那个面那卤里面多点肉行不行？那么硬吃呢，赶紧合计合计提吧。行行行，我想提，我想。我请王叔去吧。对，赶紧去，赶紧去，赶紧去啊！那个爸，爸，哎，来了，出来吃面条吧。好了，吃面条吧。不到时候呢。到时候了。我说没到就没到，你说了算。范叔好。哎呀妈，到时候了。现在是你一开锅你就来。蹭饭蹭的挺准的。你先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，范叔。嗯。那个范叔，我听说怎么的？昨天咱搞那个健康老人比赛，你跟隔壁王叔打个平手啊？平手咋的了？磕碜吗？平手磕碜啥？我看行。必须让你俩分出个功。啊，不是让你俩分出个高低，哎，有这个必要吗？爸，我觉得有必要。你看啊，就在我们孩子心里，您就是第一，知道吧？所以说，你必须得把王叔给干败，你必须得成为咱们小区的 number one， 成为最健康的人。那就跟他整一把呗，必须整啊，干就完了。对对了，干就完了。来来来，王叔好。哎呀，又来蹭饭了，这都知道啊。这个人我呀，庆出一蹭生一蹭啊，自打你会蹭我都下岗了。哎呀，老范，怎么的？我听说昨天咱俩打了个平手，心里头不太愉悦，不服是不是？还想弄个加时赛？是这样的，王叔啊，如果你要是没有勇气比的话呢，你可以回去了。就是你叫我来这趟干什么？你说我回去干什么？我回去啊？我怎么的了？我就回去。我怕他呀。哎，老范，咱俩比赛不是吗？我让你半拉嘴。你跟我比赛，你连半拉嘴都用不着，你干脆缝上吧。呀，我不用缝不缝，凡是你肯定比不过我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你不信咱俩就比。哎呀呀，有人第一，比赛第二嘛。不信找对对对，行了好了好了，爸爸，不管咋地，我就相信你肯定没有问题，知道吧？你二姑娘就是你坚强的后盾啊，我就是你的拉拉队。对对对对对，我是你粉丝团，我给你鼓劲儿。哎呀，有了你我更放心了。对，心潮澎湃，对，还澎湃，一会儿让你歇菜。好了好了啊，看着没？
要的就是这种感觉啊。你俩就得对峙上，是吧？那个，哎，等一会儿，你干什么？你指挥交通啊，在这儿？不是，我是本场加时赛的裁判兼出题员。啊，你是裁判呐？啊？哎呦，我这个比赛能挺公正我呀，是不是？那么来吧，现在我宣布健康老人加时赛现在开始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！哎呦，真珍贵，还自己奏乐我。好。那么提到健康啊啊，包括身体上的健康，也包括智力上方面的健康。接下来我就要考考两位老人的智力方面。打手背上的，什么？要讲聪明，还得往这儿看啊？看着吗？热闹的马路不长草，聪明的脑袋没有毛。他也没有猫呀，哎，但是老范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鸡蛋和鸵鸟蛋它的营养不一样。啊，那么接下来就开始正式比拼了。好好好，进入我们的第一环节，智力考验大比拼。范叔先回答，来。我白站起来了。啊，范叔，哎，请听题。远看是条狗，近看是条狗，打它它不走，骂它也不走，一拉就走，什么狗？死狗！你看看。好，远看是灯笼，近看是灯笼，灯笼是灯笼，浑身是窟窿，请问是什么灯笼？破灯笼！哎呀，太棒了！第三题，听仔细喽。远看巩汉林，近看洗脸盆，又像巩汉林，又像洗脸盆，请问是什么？巩汉林端个洗脸盆架，噔噔噔噔噔，棒！你是最棒的，这这么难的题都答上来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没谁了，你就是冠军吧？厉害！哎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那个模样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巩汉林端了个洗脸盆，你就乐成那个样，他要端了个洗脚盆，你是不是把水给喝了？哎呀，王叔，你就是看我爸答对了，你这就是嫉妒，赤裸裸的嫉妒。什么叫赤裸裸的嫉妒？你才赤裸裸的嫉妒呢。那个好了啊，闲话少叙，来，王叔，请听题。问，有一种动物，非熊非猫，熊猫，非熊非狗，狗熊，非驴非马，骡子，答错了。娃娃什么娃娃？你过来啊！非驴非马不是骡子是什么？是蛤蟆。是。照你那么说还是大象嘞？那还是屎壳郎呢？你也没说呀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耍赖啊？没有，我跟你说，就这样的题，我出一个你也答不上来。不可能，我是中华小题库。听好了，你。说说雾霾天大伙都戴口罩，但是你戴没有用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肺活量太好了。对，不对？那为啥呀？因为他脸太长盖不住。哎，那个变人身攻击，这不好，不好，这不好，没有攻击，对不对？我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没有好不好？啊，来，我接下来我要骄傲的宣布，范叔第一环节获胜了。耶！ Yeah! 哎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冠军。要叫我获胜我都觉得丢人呢，这什么破题啊，谁不回答？绑个饼子狗都能答上来，我跟你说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，那接下来进入第二个环节，生活考验大比拼。说，当当当当当当。哎呀，你这个奏乐做得好啊。当然了，都有音乐不奏不行。哎，漂亮漂亮，好，干得好。那么说，水是人的生命之源，说人要把这一整瓶水喝完需要多长时间？请答题。范叔继续答。刚才他举手让他答，我站起来不让，他站起来就让。你想想我是怎么戴的口罩，好不好？爸，加油。喝这瓶水大概需要20秒，请演示。来吧，好，计时开始。
不多了啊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三二一，太好了。刚好二十秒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你都代表了吗？那还帮着查呀？就那么点水，还20秒，我10秒，你10秒能喝完？当然了，请上水。当当了，当当，当当，请演示。哎呦我天哪！你挺有劲儿，我随我爸。不就为了叫老范高兴吗？我喝，叫他高兴，对不对？哎，老范呐，来，叫你高兴，计时开始。啊，停！你彪啊你啊！不是一块儿那个什么来玩我吗？我来没事。你什么玩你啊？不是。那个、我发现他们这是玩我呢，没有，谁出的主意？谁想的这招？哎呀，是不是你？你们什么意思啊？你们是不是看我昨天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以为我憋气窝火，心里不平衡，我嫉妒，我恨？不是，我说实话，我是老跟他较个劲，那是我一直把他当榜样，我恨我自己，我怎么就追不上他？昨天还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我跟你们说句实话，昨天那也是他让着我，他要不让着我，就凭我能跟他并肩站在一块儿吗？他一天跑步健身，下棋健脑，我是管不住嘴，迈不开腿。要说健康，我就是个康心大萝卜，我是康，他才是贱。我，老范，你也挺贱。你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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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贱。行了，你们俩都挺贱。哎，不是，你们俩都挺健康。行了，我看明白了，其实咱爸和王叔心里啊。比谁都豁达，对，拿我们当什么人了？这二米粒儿心里不健康，就是啊，对，我不健康。爸，看您跟王叔能这样，我们就都放心了，对，都放心了，没事了，烟消云散了，是吧？行了，于小泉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家该吃饭去了，你回去吧。别的我忙活半天了，生面，好嘞。哎呀。老香了这面啊！哎呦我去！哎，范叔，就这面啊，我跟你说哈，哎呀，行了，老王啊，啊，这是我特地叫我们家大米粒给你擀的面条。嗨，我家里做的米饭，还炖的鱼，我回家吃啊。老吃什么鱼啊？你属猫的。我爱吃。你记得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你生日。什么？今天是你生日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我把你想的，咱们俩在一起都一辈子了，好几十年了。说句实话，我每天都把你放在心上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你孙子又不在家，我能不把你的生日挂在心上吗？大姨，管谁叫大姨呢你？长那样还管我叫大姨，你叫姐我都不答应。我说合计家里没人，叫大姨不亲切吗？叫姐。大姨。叫姐。大姨。叫姐。大姨姐。啥事儿？你说吧。这么拘谨的什么事儿啊？你包我呗。我啥你？不是那什么，你不是咱们小区业主委员会的委员吗？啊，这马上开春了，小区那个防水工程啊，
我是说防止工程，想让你跟大伙说说包给我。哎呦我这事儿你吓我心突突直蹦。工程你会干吗？哎呀，那有什么贪吗？贪接病呢？差不多。啥差不多呀？防水工程那需要资质，你有吗？没关系，我可以再包出去嘛。跟我这玩空手道呢？得了得，别说这事儿啊，我一个人定不了，就是我能说了算，也绝不能包给你。门儿在那儿呢，一家给我带着。哎，往那边走。哎、那什么规矩我懂。啥规矩啊？啥呀？钻戒，4.9的3.8克拉，还挺好看的。啊，把我当啥人了？拿着你戒指啊，门在那儿。不是，你看你这，天知地知，你是我这，你这收，真是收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别瞎放，我可没收你戒指啊，拿好了，从这儿走。哎，从这儿走。哎呦。哎呀，你们家也没有监控，再说我也不能举报我自己，我举报我自己我不是傻吗？你还不傻呢你？我告诉你啊，赶紧拿着你戒指，连人再戒指一块走。不是大姐，你看你咋这么死呀？不是，我给你放这儿。哎，别瞎藏！哎，你往哪儿放啊你？哎，别，赶紧走啊！赶紧走！啊！哎！可是你自己放进去的啊？对，我自己放的。我可没逼你。你没逼我，我自己放的。这回走吧，好吧。行，那就先这样，回头再聊啊。哎，妹妹。管主任，那就先这样，我去那边找一下小米粒儿，我跟他再练一下。好，那就不打扰你了。好嘞。哎，你没落东西吧？包啥的。我这记性啊，你要不说就忘着了，一会儿还得来。常来啊。这什么个东西啊？这是怎么哪儿都用？哎，你拽我包干嘛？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拿人包干啥呀？这包是我的。我的包。别拿人包。我的，我走了啊。别拿人包。哎，你又拽我。我跟你撒手，这是我的包。不是你撒，我咬你了啊。哎呀，好。不是你别拿，哎呀，哎，他怎么包拿走了？那你问他去啊！哎呀，小米粒儿，大白，没完了，你又拽我包！不是我怕你重，我帮你拎一下。不用，这包我拎得动啊，撒手。不是，你看你，我帮你拎。不用，撒手。撒手，撒手！撒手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俩干啥呢？没干啥，没干啥。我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？不，你来的非常是时候，你来的非常是时候。你离我远点，有多远走多远，快点，离我远点。小米粒啊，你来的太是时候，我正有事找你呢。啥事啊？我啥事？我找，让我想想，我找你啥事啊？哎。不对，那个，你离我远点行不行？就是咱们不要搞教育舞大赛嘛，你不是负责人嘛，我就有几个动作老弄不明白，我先明天就比赛了，你教教我啊。行啊，现在啊。对，现在啊，那来吧。哎呀，就是，哎，我包也放这儿吧。行，我跟你说哈，就是前面放了啊。是不是？啊，你改偷了是不是？我发现你今天特别不正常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今天特别正常。你往常不这样。我往常我不太。哎，王小强，哎，来的正好。什么？我俩要练舞蹈，那个你帮我拿下包。对，哎，王小强，哎，你也帮我拿下包。拿不了，我有事儿。你有啥事儿啊？是这么回事儿，刚才我和几个小朋友弹玻璃球输了，喝了一箱加多宝。着急回家上厕所。哎呀，憋会儿吧你，憋不住了。哎呀，咋的？让你憋会儿不行啊？你喝入心啥来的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包你必须帮我俩拿着。对，丢东西找你啊。行，那个，冒昧的问一句，里边有加多宝没？你还想喝？不是，我现在这种情况，最怕的就是再见着液体。
没有。太好了，既然你们这么信任我，那我就再憋会儿，但我不敢保证我能憋得住啊。我不管你憋不憋得住，你必须把包看住，听见没？看住，听见没？看住，看住。这叫啥玩意儿？这叫我，哎呀！大秦哥，干啥？你别搁那吹了，你再吹的话都我都泄洪了都。憋不住了啊！赶紧上厕所，这憋坏了，要不你没看着我看包呢吗？包丢了，我得赔，我得赔包。交给我呀，我帮你拿着，你赶紧去啊！真的啊？好，那可太好了，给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！不对，刚才你不就在这儿了吗？咋没让你看呢？啊，我明白了。是不信任你吧？拿来，拿，撒开！你给我撒开！你撒开！不是，哎呀，我你，哎呀，大秦哥，我发誓，以后我遇上你，我要不躲着走，我都是你孙子，我都真的。哎呀，钻戒，我说咋让我看包呢？不是你，行，你听我说，这是我的什么玩意儿？你我的，我都跟你说，那是我的呀！哎，有人抢包了，有人打抢包了，撒开！你是不是疯了？你啥放开？你敢抢劫了是吧你？没事，咋回事啊？王强，真抢了？是啊，是这么回事。你完了，他完了，我不让我完了，我就碰上他完了，夸，啪啪，真逼我，完了啪啪，真扒了，扒了完之后这人。哎呀，咋了？不行了，我要泄洪了！我咋了？哎呀，哎呀，哎，不是你抢我俩包干啥呀？还说不中听，这什么时候抢你包啊？这家那啥意思？没抢他的，抢我的了呗？不是那个事儿啊！你别理他，别理他，你赶紧哪凉快哪待着去啊！今天就这样吧，让他给搅和了啊！那个，那谢谢你，行不行？不客气。那行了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嘞，完了那啥有。有啥事儿你打电话啊？行，我上管点那儿去了啊。好，你过来，你跟我说你今天到底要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说。哎呦我的妈！干什么？哎呀，我想给你个惊喜。哎呀，你还给我惊喜呢？你给我带来的天天都是惊吓。你看，你看，我那什么，我刚学了个魔术，然后我会把那个。东西夸就变你包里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要给我变魔术啊？那行啊，那你变变，我看你是会变金鱼、鸽子，还是变个大钻戒给我？哎，我你怎么知道我能给你变个钻戒在里头啊？你真要给我变钻戒啊？啊，行啊，那你变，哎呀，哎，但是我跟你先说清楚，你变出来钻戒挺好的，你变不出来钻戒，我就把你变窟窿。放心吧，你看着啊，没有啊，没有，这没有啊，哎，一二三四五，哎，大姐，这就进来了啊？你看，你自己看，真的？那我可看了啊啊，没骗你吧？真没骗我，是我自己骗了我自己，在哪儿呢？你给我找着，在哪儿呢？找哪儿呢？哎哎，撒手撒手！我现在才明白，你是想摸我手。不是，真有钻戒在里头。摸完手了还讹我一钻戒？不可能，这绝对有。你看你怎么是这样的人啊？不是这样，哎呀，在哪儿呢？你给我找啊，在哪儿呢？骗子。哪儿呢？小门铃，小门铃是，哎呀，小门铃，小门铃。哎，你这钻戒哪有那么好事儿啊？对呀，哎呀，太好了，反正他们
吧，你这老师好，关键是必须的呀。哎，你们什么时候比赛告诉我一声啊，我也去看一看。必须的，我们家孩子加油啊。好嘞，祝你们夺冠啊。必须的，有小米粒出场肯定错不了。哎哎哎，你又来干什么来了？我拿我东西。拿你东西？对，我这钻戒在这里呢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我包？什么？这是你包，但是那个东西钻戒在你那里呢。你说什么玩意儿乱七八糟？我包里怎么能有你钻戒呢？他知道，他是这，我知道什么呀？我知道。我跟你说，我给你留点面子啊！究竟咋回事，我就不说了。不，你那钻戒，你不放大美包里了吗？你上人小米粒包里来找啥钻戒呀？是啊，你不看见吗？我放大美包，他完他这里人家走啊，我就跟着他俩这就碰着完，他在这找我。行，你别在这乱乱，你今天咋的了你啊？你刚才也抢大美包，现在又抢我包，怎么的？什么钻戒？哪有钻戒呀？必须还我。那行，那也行，那什么，那你要不给我钻戒，要你给我把事儿办了。跟我玩儿？不是，你骗我！我跟你说啊，你今天找不着钻戒。哎呦呦呦呦！看看，你找吧，哪个是你钻戒？真没有。不可能！我知道咋回事了，因为我来之前说你把他给他完，他就不承认。我告诉你，必须还我钻戒啊！要把事儿给我办了你。你这人你怎么不讲道理啊你？就是你有病吧？你才有你这！啊，对我是有病。哎呦，不行了！哎，你把钻戒给我，告诉我有病啊！我跟你说，要不然我找这我有病，你管我！哎呀，不行了！哎呀，你的哎！哎呀，我有病啊！赶紧还我钻戒呀！又呢？哎呀！起来起来赶紧的自救呢，怎么还躺下了？哎，你来的正是时候，大美犯病了吧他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是这么回事啊，就是今天早晨吧，他拿个钻戒放你包里了，然后他出去转了一圈回来说啥找不着了，然后非得上小米粒那包里去，哎，说在人家那儿呢。你说他这人是不是有毛病吧？啊，你是不是有毛病吧？你为啥要往人家包里边放钻戒呢？我跟你说呀，他是这么回事。行，你别说话，你别说话，你不能说话，你说什么？你说的都不对，你不能说，你说什么？你说你过来了，我跟你说，大美啊，这不咱俩认识这么长时间了吗？我先给你拿点东西表示一下我的心意。哎，你是那意思？你别说话，你说什么？你不能说话，你说什么？你说呀，你别说话，你说什么？别说话。我就这个意思。那你是这个意思哈？那行。那这个钻戒在我这儿呢，刚才没有啊。你这个人还真挺有心的哈，故意给人家买了个钻戒，然后偷偷的放在人家包包的夹层里面，还不告诉人家。其实我都明白，你就是想摸人家手呗，费那么大劲干啥？多大点事儿啊，真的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是王小倩搞的鬼。谁捣鬼了？谁捣鬼了？我那是见义勇为，急中生灵机一举了。我才把那个钻戒藏到夹层里边的。我刚才看到大清哥谁没舒眼的，我不得防着他点吗？我呀，防我干什么？你防我？不是，误会了。不，虽然是个误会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 beautiful 的误会。你看。咱俩相处这么几天，你就出手这么大方，让我真是不好意思。谢谢啊，那啥，你过来，过来，让你过去呢，不傻呀你？过去，小米，咱不看这个，咱走。对，小米粒，咱不看这破玩意儿，走。他让他过去干啥呀？亲嘴儿。磕上了，我的你，过来呀，快点儿，停，闭眼，撅着嘴干啥呢？人都走了，没亲着，还搭个钻戒吧？该！哎呀呀呀！我去！羊肉串了啊！羊肉串了啊！你妈，你吓死我了！你干啥呀？抢肉串来了？
有肉没？我往这儿一站，能没肉吗？不是，我问的是那种能吃的肉。那你因为我烤的都是我的肉啊？赶紧给我来二十串。要肥的瘦的？最好比咱俩都肥的。跟我一口。好，等着啊，哎、给你烤去。烤好没有？你口咋那么急呢？我这不刚过来吗？等一会儿。你这玩意儿还等啥呀？热乎热乎得了呗。老板娘啊，老板娘，哎，给我来二十根肉串。好嘞。范爷爷，你也来烤串了？谁来烤串？我这是坐会儿。范爷爷，你可真行啊！家里边不让吃肉，出来偷摸烤串。我在哪烤串了？烤什么串了？你看着了串？那来了来了来了，羊肉串喽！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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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啥这啥？范爷这啥？串吧，串就承认得了呗。王谦，王谦，是不是小米粒？啊，麻烦点事儿，来，把这玩偶藏起来。凭啥呀？什么叫凭啥呀？你还惦记娶我们家小米粒吗？老丈人，你放心，人在串在。我那可是二十串啊。放心吧，一根都不带少。王倩，啊，王倩，我到处找你，干啥去？什么事儿呢？我碰见个熟人。可拉倒吧，你认识那熟人有一个正经的吗？咋不正经呢？切，我看谁呀谁呀？这谁那么正经啊？哎呀妈，这人正经。爸，你搁这儿干啥呢？你偷摸来吃肉来了？我吃什么肉？老板娘，我烤那两串蘑菇好没？啥蘑菇啊？我这就不卖蘑菇。你烤两串大蒜吧。你看你让我说你啥好呢？那医生都一再说你这身体不能再吃肉，不能再吃，你怎么就没记性呢？你看咱全家人陪着你一块都仨月没吃肉了，你跑这偷摸一串，你对得起我们吗？我跟你说，要让我妈知道，回家不收拾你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那肉有啥好吃的？多吃点新鲜的水果呀、蔬菜，对你身体多有好处啊！你看我就不爱吃肉，就二十多年了，我身材一直保持这么苗条。这我就爱吃肉，这五十多年了，我身材一直保持这么苗条。爸，你看你咋这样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偷摸吃肉回家，我告我妈。快点的，跟我走，逛街去。好嘞，王小青啊。那个，我跟他说两句话，马上我就让他去，我有点事儿。啊，那行，快点啊。嗯，串儿拿来，来，这儿呢，二串一根都不少。天哪，肉呢？我替你撸了。不是我的肉，你给撸了干啥呀？你不吃的话不凉了吗？那你吃了，你结账啊？凭啥我结账啊？那你把肉吃了，你凭啥不结账啊？小美玲，哎，小美玲，我结。行。你就这样啊，你小子你就记住，我家小米粒儿，我就是养着它，我将来喂耗子也到不了你手。范爷爷，你行啊！我现在就告诉小米粒儿去啊，说你搁这家撸串，你等着，你等着啊，小米粒儿，小米粒儿。想什么？大哥，哎，刚才那女的谁呀？我女儿。哎呀，你女儿太厉害了。那叫啥厉害？他妈比她还厉害的。那家就看着我，就不让我吃肉，全家人陪着我不吃肉。一挺三个多月了，三个多月，这不拿你当兔子养了吗？还不如兔子呢，那兔子偶尔还能吃个胡萝卜啥的，我吃那玩意儿一骂绿。那你也太惨了，哎，你媳妇儿属啥的？属羊。这就对了嘛，属羊的吃草嘛，像我这属虎的，我就得吃肉。这属相这玩意儿挺准啊。是啊，属羊的就吃草，属虎的就吃肉。啊，那你属啥的？我属狗。哎呀，大哥，你吃的有点杂呀。对。行了，我给你烤骨肉相连去。你不要骨头，就一骂来肉吧，给我来二十串肉串。行，我买一赠一，我给你烤四十串。再给我来俩大腰子。给你四个。哎呀，老板娘真差了，太这个是我嘎大牙的，你先吃着。啊。不，你这串咋这么大呢？那我得疼我自己呀、啊。这老板娘卖别人的那么点，自己吃的这么大，哎呀，住嘴！爸，你干啥呢？啊？你怎么跑这儿来偷偷摸摸吃羊肉串呢？不是，啊、我哎呀，我的妈呀，爸呀，这都是你吃的呀？
啊，根本就不是我吃的。不是你吃的，谁吃的呀？狗吃的。狗吃的，你给我拿过来，你给我拿过来，你拿过来。爸，你不能吃，你听我操，爸，你真不能吃，爸，你不能吃，爸，你真的不能吃，爸，你不能吃啊，爸。爸呀，你怎么这样呢？你啊，你怎么控制不住你自己这张嘴呢？医生说了，你的身体已经不能再吃肉了，你明白不啊？啊，你说你偷偷摸摸跑出来吃，你对得起谁呀？啊，为了你，咱们家三个月都不吃肉了，你这么做，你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妈妈？对得起全家人对你的爱吗？怎么就控制不住自己这张嘴呢？不就是个肉吗？有这么好吃吗？啊，我跟你说呀，真不能再吃了，明白不？肉对你来说身体没什么好处，明白不？一定要控制自己这张嘴啊！不是，我跟你说，肉没有什么好吃的，明白不？再说了，这烤的也一般嘛，是吧？哎，大腰子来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还有腰子，腰子不能不是这个不是不这个，这我腰不好，我吃这个补补，吃啥补啥？你腰不用补，你腰已经够肥的了，不能吃。腰子咋不能吃？你先吃吧。爸，你不能再吃了，你知道吗？爸呀！你说你这样，你对得起谁呀？你对得起我妈吗？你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全家人对你的爱吗？这有什么好吃的呀？味道，这个味道比刚才那串好吃多了。老板娘，来瓶啤酒啊！要啥啤酒啊？你看看你爸都哭成这样了，这点肉不都让你给吃了吗？我心疼的不是肉，我心疼我大姑爷。他一天工作忙啊，累，多需要吃口肉补一补。可是我老伴不让我吃肉，他们就得陪着，一陪都三个多月不吃肉了，三个多月呀，后天就百天了。哎，你说他就吃点肉，他不能吃肉。他太胖了，他太爱吃肉了。吃肉赖我们吗？那主要是那肉太香了。不是，他身体不好，他太胖了，他血压高。我胖不？你血压高不？不啊。血脂高不？不啊。血糖高不？不啊。那你咋这么正常呢？我压根就不凉啊。我跟你说，身体好不好不在于吃多少肉，在于心情好，开心快乐。哎，你还别说，这话说的有道理。那你怎么这么开心快乐呢？我一开心我就吃肉，我一吃肉我就开心，我一开心我还吃肉。不是，不是，我跟你说，老板娘，你也不能再吃肉了，明白不？你越吃肉越胖，你看你这行动都不灵活了。谁行动不灵活？谁行动不灵活？我今天就让你看看我们爱吃肉人的风采。我们吃肉人的骄傲，你就是我们吃肉人的希望，你就是我们吃肉人的巅峰。刚子，你让我吃一口吧，你看着吧，没事儿啊，你看人家多灵活呀。哎呀，爸，地震了吗？嗯，不可能，过火车，不能啊，现在都改动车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这咋的了？这是躺下，躺下了。啊！别动，别动啊！啊，这准是高血压犯了，是吗？你咋知道呢？我吃肉那时候老整这事儿。明白了，我懂了，我赶快打幺幺零去。瞅着，瞅着，你爸搁那撸串呢啊！瞅着，吃肉去。爸，你说你也太不像话了吧？你60多岁人，你怎么一点记性都不长呢？一点都不长呢？你对得起咱们全家人吗？你对得起吗？上边，上边的。我把你那个舌头当腰子烤了。
王小跳，我让你上一边子去。哎，好嘞。哎，老板娘，咋还有午休呢？来，快请烤串。别动，他是高血压犯了。高血压犯了，爸，你过来。爸，哎，你看看没有？你还吃不吃肉了？啊，这就是标本，明白不？爸，你说你要再吃肉的话，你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三美令吗？对得起全家人对你的爱吗？啊，行了，别白活了，快救救我！这120咋还不来呢？120，哎呀，来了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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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医生！我的妈呀，慢点，慢点啊！来，来，来，抬，抬，抬！来，爸，我的妈呀！你看见没？你还敢吃肉不？再吃，我给你告我妈，给你扫地出门。快走吧，快点，走吧，快走吧，快点！哎呦！嘿嘿嘿，快乐是个宝。